二十万，我们结完婚，买完房，兜比脸还干净了，可真没有二十万呀！我知道，能不能跟公司说晚一点买？不行，公司说了，这是考验员工的忠诚度，必须是要跟公司深度绑定。你要是不买的话，会被认定有二心，你别说升职加薪了，你有可能在公司你都待不下去。这是什么道理？ 怎么知道？继续工作吧，我。啊，谢谢老公。哎，老公。嗯。你们银行有没有适合我这种情况的贷款？ 想听实话？当然了，没有。贷款是需要抵押的。哎，那我们可以抵押什么呀？我们家能够抵押的，只有房子和镯子。都不行。婚房上写的是你的名字，而且爸妈还在帮着还贷款。如果被他们知道我们偷了把婚房拿去做抵押了，这后果简直比跟他们借钱还要严重。嗯。镯子就更不行了。 哎，脑袋疼。老婆，您不许头疼，您就这么点事儿吗？这不就二十万吗？是吧？头疼什么呀？头疼郑州文。不就二十万吗？不就二十万？这点事情啊，包在我身上，我解决。你解决？